你若是再过来，我可就跳下去了、啊。哎，仙君，你可好好考虑考虑。我若跳入这红尘井，茫茫六界，你可就找不到我了。跳入故障之中的红尘井，若是落入鬼界、无界，那可是极有可能殒命的。你不知道吗？ 姐姐也不能让你拦截，我，你别动我可真的要跳了。那你便跳好了。陪我，仙君，我突然深思熟虑了一番，我觉得我们之间可能有些误会，我可以解释解释，其实没有必要。嗯啊 天谢地，是人间，是人间。嗯，啊，我怎么竟能操控如此软萌可爱的两只小爪、嗯？等等，这难道是我立即变成了一只老虎？嗯。 你，出空仙君，出空仙君竟然投成了一只如此良草的野猪哈，哈哈哈你，哎，出空啊，不是出空，出空仙君，出空仙君，你等等我呀，你等等我，仙君。 放心，我绝对不会说出去。你变成一只野猪，野猪，野猪的事儿的。哼！本座的一世英名，绝不能有失。要消除他的记忆。 忘了仙家历劫，仙法解释哎呀、嗯，看来得多拍点马屁，才能留住我这条小命了。仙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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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嗯，去一边去。 本座别跟着本座，本座要回去。 大胆小仙，是不是生怕自己回去以后死的不够惨、哎？腿抽筋了，待着别动，本座拉你上来。